超级大魔王三星滚筒洗衣机，辛辛苦苦拆了老半天，看一下到底有多脏。为什么要这么干净？他有在用吗？真的是干净到让人匪夷所思，就只有中间跟配重连结的一点点脏污，每一台的开箱状态都没人知道。客人想洗，我们就来拆。我们后来问客人他是怎么保养的，看到这边的算你赚到，就是最厉害的漂白水。我们也跟这位客人说，这次保养之后都不用再拆洗了，买就疯了。出厂是长这样，那机器打有可能会有那个打洞，所以需要洗的地方却不能拆。零件的夹缝处就是最脏的，最后当然还是想办法把它拆掉了。这台的难拆点是在于洗衣机长期被屋顶上的漏水一直不停的侵蚀，所以它的铁板很多螺丝的地方都生锈，所以记得还是要照顾一下家里的洗衣机。关注跑跑柴洗人，记得按赞、留言加收藏。